今天是一位40多岁的球迷问我说，我已经40岁了，经常打篮球，但是经常会全身酸痛，包括膝关节呀、腰部啊，关节部位都会酸痛。其实很多年龄渐大的球员会普遍遇到的情况，肌肉的力量慢慢在消退，你的骨骼、关节、韧带都会在退化。所以说如何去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唯一的一个就是要提高你的力量，要保持你的力量训练。那我们除了正常的上下肢的训练，你的核心力量的训练也很重要。给大家推荐一些力量训练的视频，看到我们的这种体能训练方法来进行全方位的体能训练，这样对我们每一个年龄渐大的球友都会保证你有更好的竞技状态，并且可以保持你更长的运动寿命。